原來尋找必經一秒衝動，原來成長當中不能沒有夢，就如凌空飛中，熱情重新帶動，拍翼奮起從未怕逆風。Fly to the sky, to the light with me， 尋找那方向往的地址，一秒心動無用制止，當我們勇敢一試，明日世界探險有無限次。 Dive to the sea, to the dream with me， 如果有天於這裡開始。